库里今年中国行可谓是人山人海，今天就和大家解析库里在进行一堂篮球训练课前的热身部分。同样，这一套热身流程也适用于其他跑跳或者球类项目。在热身部分主要包含4个步骤：筋膜放松、动态伸展、核心激活、神经激活。无论你是进行专项训练还是体能训练，都可以用它来做准备部分。首先是我们的筋膜放松，库里用筋膜球对阔筋膜张肌还有臀中肌进行了一个筋膜放松。同样，他的弟弟塞斯库里也在用泡沫轴进行筋膜放松。放松后又开始做髋关节灵活性训练，这个动作是坐姿9090。髋关节灵活训练我在往期也有分享。接下来是在做腿部后侧肌群的一个伸展。我们在训练前通常只做动态的伸展，所以说我们可以看到库里在左右交替做肩抬拉伸，会短暂降低我们的运动表现，然后再进行摸肩，可以激活我们的核心肌群。在摸肩的过程尽可能减少左右的摇晃。现在又增加了一个旋转，增加核心抗旋的同时强化肩部的支撑。继续双手支撑做下潜式，可伸展肩部和胸椎。然后库里再顺势向下做一个臀中肌的拉伸，短暂下压后再做一个向上的抬腿，收缩臀部并动态的刺激到核心。这几套动作也是设计得非常连贯。做完后继续做一个最伟大的拉伸，这是一个伸展全身关节的一个动作，手臂往上转，活动我们的胸椎，然后再活动我们的大腿后侧肌群。紧接着再是一个动物流的训练，这也就是第2部分动态伸展中的全部训练内容。接下来就开始使用迷你带去做一个自重的臀桥，去激活我们的臀部肌肉。紧接着在此基础上做一个交替抬腿，进一步刺激髋部核心肌群。这个时候也加了一个小幅度的摆臂，增加协调。下一个动作就是棒式开合，激活我们的臀中肌，增强我们骨盆的稳定性。继续再做一个单腿臀桥，热身动作也是在逐步进阶。完成这一套动作之后，我们就开始站姿的部分，在膝关节上方套上了弹力带。这个时候训练师会给库里进行一个对抗，运动员在对抗中也需要稳定核心。篮球的移动是多方向的，所以我们会看到库里在每个方向都会进行激活。过程中训练师也会对球员进行一个对抗，这里做的是抗旋转的对抗。接下来我们继续看库里做了一个分腿蹲的胸椎旋转，可以提升下肢以及核心的稳定，然后再到双脚平行站位。做完后会继续做一个单腿的下蹲以及单腿的髋飞机。世界的逻辑也是在逐步增加对平衡稳定性的刺激。做完后再衔接一个单腿提膝，同时手顺势向上摆。这里也是捕捉到了库里的一次小尴尬，差一点顺拐了，赶紧换手。然后再做单腿小跳，激活踝关节。完成后会做一个闭眼的单腿站立，激活大脑的前庭系统。接下来就是神经激活部分，开始进行一个制动练习。因为球场上会出现很多的急停变向，准备活动的最后一部分神经激活，也就是让我们的神经更加兴奋，让我们的大脑和身体同时进入运动状态。当然也不只是前后的移动，也要做一些横向的移动。制动时定1秒，保持身体的稳定控制。做完之后可以看到库里和他弟弟再进行一个弹力带抗旋转的训练，再做一个半蹲位的前推动作，然后再加一个旋转练习。库里在做完这一整套训练动作之后，就开始了我们正式的篮球训练，各种运球练习。视频里可以看到库里非常好的基本功，向前向后以及侧向的双手运球。在做完以上这些练习之后，就开始了投篮训练。好了，以上就是关于库里中国行的热身部分进行了一个全面解析。我是 Griffin， 本期分享就到这里了，关注我获取更多体能干货。